这位来自泰国的 Sifuwerin Kenan 颜值颇高，惊为天人，被粉丝誉为全球最帅的女歌手。日前她在网络上大秀自己上半身裸露的身材，令不少网友感到相当意外。身为泰国、英国、印尼混血儿的 Sifuwerin Kenan， 从小就喜欢男孩子的打扮。她声称自己从来没有动过手术，也没有打过激素，是个纯天然的女儿身。长相清秀帅气的她，在泰国是拥有高人气的歌手。她说表示妈妈在她小的时候一直试图让她穿上女装，希望她能看起来更女孩子，但在 Sifuwerin Kenan 长期的努力沟通，妈妈终于明白了女儿的坚持，并且也会在众人面前称呼她为儿子。由于胸部平坦，看不太出来女性特征，平常锻炼身体之外也不会特意裸露胸部。日前 Sifuwerin Kenan 裸露上半身与朋友玩水时拿自拍棒拍照，并且大方上传到 FB 与粉丝分享，让大家大饱眼福。网友们纷纷表示惊喜与害羞，这次的公然裸露自己的身体对他来说是一件很自然的事情，代表着对自我身体的认同。网友们也表示支持。 Sifuwerin Kenan 也有放上小时候女孩子装扮的模样，可以看到当时的她长相相当清秀。目前 Sifuwerin Kenan 的粉丝专页已经累计百万多人粉丝，如果还想持续看到他的帅气模样，可以至他的